主料，蛋黄3克，细砂糖80克，黑巧100克，黄油50克，鲜奶油50克，可可粉20克，蛋白90克，低粉20克，白兰地20克。辅料糖粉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一小时。低粉加可可粉过筛，蛋黄加40克砂糖搅拌至发白，黑巧加奶油隔水融化，分次加蛋黄加鲜奶油白兰地混合，放温水锅保温备用，再白加剩余40克糖打发，取一半蛋白和巧克力糊混合，加入一半粉拌匀，再加入剩余蛋白和粉拌匀，倒入模具，预热烤箱170度35分钟。烹饪技巧，冷却后撒上糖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